他说要我才会真的让他，因为花钱的是爸妈，花时间的也是爸妈，你给我学个一年跟我说不学，我真的是会拔我皮好不好。嗨大家好，我是布布妈，今天呢我要来拍一集我的育儿系列，我已经忘了第几集了，前面也拍过几集我也忘了。我会想要拍这一集，其实是因为我前阵子在 Facebook 发了一篇文章，就是说布丁从一年级开始学大提琴，然后到现在三年级，他终于真的自己发自内心的喜欢上大提琴。因为加入了乐团，所以他回来时间其实都很晚，其实有点不忍心，因为他回来7:30，然后他9点就要睡觉，所以回来很赶，又要写功课。有一天就问他说，如果你真的觉得太累的话，其实我们也不一定要加入乐团。然后他就自己跟我讲说不行，他很喜欢的乐团，然后他觉得乐团是他就是最期待的一件事。所以写功课不是，写功课当然不是啊，谁会喜欢写功课？我就听了就觉得很欣慰，我就分享给大家。然后大家很多人就问我说，怎么样让他喜欢上呢？因为其实学才艺这个东西对小朋友来说现在是很普遍的。我可以来分享一下我自己对于学才艺这件事情的观念，以及让小朋友喜欢上的做法。可是这不见得适用于每个家庭，因为育儿这种东西 you know 就是没有什么正确的标准答案，每个小孩个性也不同，然后妈妈追求的东西也不同。如果你们刚好对于小朋友学才艺的观念跟我是比较像的话，我觉得有一些方法或许是可以让小朋友更喜欢，或者是让小朋友可以更愿意学习。其实我觉得才艺，我自己把它区分成两种，一种是学龄前的，一种是国小学龄后的才艺。他们从小就上很多音乐律动，或者是跳舞。陆丁好学过芭蕾舞，小布有学过打爵士鼓，运动还有画画、涂鸦，这种是学龄前，因为学龄前其实他的时间是非常多的。那不把它塞满。我卡好多痰哦，你知道老痰，让我喝一口枇杷膏先。因为幼儿园对我来说，它其实就是一个去玩乐的地方。我那时候其实是会为了就是让，比如说小布去踢足球，就跟老师请个下午的假，因为我觉得没什么关系，我宁愿让他就让他去多运动。这一块是属于学龄前的一些才艺课程。那这一些其实我觉得比较偏向是打发时间，然后让他们去活动。像音乐的话可能就是有一些律动的基础，然后美术的话可能就是让他们不怕接触一些颜料。这一个我觉得比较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就是小朋友喜欢上就上，小朋友不喜欢上就算了嘛。然后到了小学之后，我觉得会是另外一个阶段。第一个是小学之后的课业其实开始变重了，再来就是小学你的时间有限，所以你可以学的东西其实就必须要非常的精简跟过滤。那我们家呢，是因为我从小其实就是学音乐的，然后我会很希望小朋友也可以跟我一样喜欢音乐，因为我觉得喜欢音乐是一件可以受用于一辈子的事情的，所以我很希望他们可以学。那像布丁目前他是学钢琴跟大提琴，小布呢是学钢琴，就是音乐方面。运动方面我有让他们课外额外多学就是游泳。那我就分两部分来讲，音乐其实是大家比较会面临到可能小孩跟爸妈有矛盾跟有冲突的地方。其实一开始我也经历过那种，我觉得说这么简单的东西你为什么不会弹？因为我自己学很久，我可能不用在旁边，我远处我就听得到他弹错，我就会大喊：“哎，你那个音弹错了！”这时候小孩就会说：“好讨厌，哪有哪有弹错？根本在我旁边，怎么知道我弹错？”或者我说：“你这个拍子没数。”他就说：“我有数啊，我在心里数啊。”就类似这种，所以其实一开始我觉得都会有一些冲突。那我后来有反省我自己，我觉得爸妈你们要让小朋友学才艺之前，你们要先思考一个问题，是这一个才艺是你希望他学的，还是他自己想要学的？我觉得这是不太一样的事情。有一些爸妈呢可能会觉得说啊，我自己小时候我没有办法学这么多乐器，那时候可能没有这么多好的师资或资源，那现在我有能力，我想要我的小孩学，我觉得这也没有什么不对。可是我觉得这个就要看你的小孩能不能接受，或是能不是不是真的自己可以喜欢上这个东西。后来有自己想一想，我觉得我不想要再因为学才艺这个东西跟小孩有所冲突，因为基本上每天要冲突的事情已经够多了嘛，功课我也要冲突，人格品性我也要纠正，我觉得才艺这种东西就要放手。所以呢，后来的方式就是我会让他们自己去弹。那当然其实老师是非常重要的，各位家长你们在挑音乐老师的时候，你就要去知道说这个老师他可能适合教什么样类型的学生。所谓什么样类型，其实像学音乐好了，爸妈自己会分两种，一种是我就是希望他学当兴趣，我没有让他以后当饭吃，我希望他可以培养一些音乐素养。第二种是我希望他可以去检定，
我希望他可以去比赛，我希望他可以很厉害的表演给大家听。那这是两种。如果你是走我希望我小孩要参加音乐检定，那你就要去挑选适合教选手或者是适合教去检定的老师。像我呢，我自己走一个佛系路线，我希望我的小孩只是培养兴趣，所以我那时候挑的老师，我就是找了一个可爱的大姐姐，也就是 Kiki 老师。那她其实就是布丁跟小布的启蒙的钢琴老师。那她的教学理念我很喜欢，是我觉得她跟小朋友比较像是朋友，所以她会用小朋友的语言去跟他们边玩边学。小孩上她的课是很开心的，因为我自己会有时候在门口经过偷听一下，老师就会了解小朋友现在喜欢什么，喜欢角落生物，喜欢宝可梦，她就会跟他们聊这些东西。或者是她对小布，我觉得有一招蛮厉害，就是她会让小布今天有练琴你就几点，她知道小朋友都很喜欢玩一些手机里面的小游戏，她就说那你这个月如果有集到几点，这个月的最后一堂课我就可以陪你玩一些游戏。所以这种方式对小朋友来说，他的学习就不再是单调的一直练琴，他会有一个目标，像他就会自己去算他这个月还差几点。所以我觉得第一个老师是非常重要的，你必须要依照你自己的需求去挑选你适合的老师，没有谁对谁错。其实走钢琴检定跟钢琴比赛这一个，我小时候自己也是走这个路线的，它就是可以进步的非常的快。相对的，你如果是走一个比较兴趣的，然后你希望小朋友很开心的学习，你就要有那种心理准备，是它进度的幅度的确没有办法像去比赛的小朋友这么的快。如果同时开始学的话，其实音乐这个东西它真的是一分努力一分的收获，当然天分也是很重要，可是你花多少时间练习，你的成果就是会有多少。就像有一些爸妈，他可能会说觉得我让我小孩学音乐就是为了兴趣，一转头去逼老师说，哎，老师他为什么这个检定没过？谁啊？路人路人好不好？所以我觉得爸妈自己不可以这么矛盾啊。你们如果真的只是想要让他学兴趣的话，你就是掐着自己大腿告诉自己说他们学得开心有兴趣是最重要的。然后再来布丁学习的路上，其实大提琴那时候是我有一点半哄半骗他学，因为大提琴其实是我自己很喜欢的一个乐器，可是我小时候没有机会学到。那我那时候跟他的说法是说我也学，所以我觉得有一个方式，如果爸妈可以或许可的话，其实可以跟着小孩一起学习。因为那时候我其实就有跟布丁说，我自己很喜欢大提琴，最近想要开始学大提琴，你想不想要在学校也选大提琴当做你的社团？我就跟他解释说，大提琴声音很好听啊，我觉得拉大提琴的女生很有气质啊之类的这种鬼话。然后他就会说好啊好啊。所以他那时候一年级的时候，他就选了大提琴做他的社团活动。前面两年我完全是没有逼他的，他回来从来没有拉过琴给我听，他就是每天有社团的时候扛去，好拉个两小时，然后回来就摆到下个礼拜。那时候我一度有想说，到底是有没有在学啊？可是我那时候就是告诉我自己说，他有愿意接触，他没有跟我吵说，哎，我社团想要换其他的，我觉得我就已经非常的感谢了。所以他就这样子持续了大概一年多，到了二年级的时候，我有让他去加入学校乐团，所以他现在三年级，他就是进他们学校选乐团。那他有发现他妈妈都没有在学吗？哎，我还是有跟他一起拉，好不好？我学一年，然后我后来手受伤，就没有继续学。真的是很可惜耶。可是我现在还是有尽量的跟着他一起，他如果带什么谱牌，我就说，哎，那我们一起来拉拉看。所以我们还是会有一起练习的时候。我自己有加入过选乐团，所以我知道说乐团它对于学琴来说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你不再只是一个人在那边很 lonely 的拉东西，你可以跟很多人一起合奏。加入乐团就等于是他大转变的一个开始，因为他开始发现说，哎，大提琴的声音跟其他乐器合起来是可以有这么多不同变化，所以他开始非常的喜欢，然后也开始非常的投入。像最近他就是会自己把大提琴拿回来，然后就说，哎，我要去拉琴，然后就自己拉给我听，所以我就会觉得非常的欣慰。这是布丁的部分。那小布的部分呢，他就是学钢琴，他前面其实学非常快，程度其实还比姐姐快，中间就开始觉得自己很厉害，就不练嘛，就跟老师说，如果他这个礼拜的曲子没有弹熟，那你就在课堂上继续陪他练，让他觉得非常无聊，可是他又得练。因为我知道有些家长会觉得说，啊，没有练习，那我这礼拜跟老师请假好了。可是我自己的观念是，我不会让小孩因为他没有练习而去请假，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不对的，应该怎么讲，这是一个不对的恶性循环。对啦对啦对啦，恶性循环啦。
而且小孩会有侥幸的心理，你知道有时候小孩也是会有惰性，我自己也上过非常非常多的课，也是有时候是超不想去上，所以小孩难免会有惰性。当他知道说我不练习，我弹得不好，我这个礼拜可能就可以请假，老师可能就下礼拜再来，变两个礼拜一次，他就会有这种侥幸的心，所以我不会让他们有这种机会。我跟老师说，就算他没有练好，就在课堂上陪他练一样的，我就是请你来陪他练。久了，小孩其实他会非常无聊，因为当你没有办法弹新的曲子，老师也没办法跟你多一些互动或玩乐的时候，他会觉得上课变得无聊，他就会知道说我下一次应该要先练好，然后再来。我也不会因为小孩的，比如说他期中考或期末考请假。像我们自己那年代啦，大家应该有经历过，像学校的美术啊、音乐课全部都被拿去上国音数，这是造成我们后来的观念会觉得说，哎，学科比术科重要。可是我觉得现在这个年代了，你培养一技之长，跟你有真的喜欢的东西，其实是比你一直念书来的重要。也不是说念书不重要，可是所以我不会让他们有这种心态，就是说，哎，我这礼拜要考试，那我是不是可以少练习？没有，我觉得考试归考试，才艺归才艺。我会跟老师说，哎，他们这礼拜考试，那功课可以稍微出少一点，我顶多就是这样子。所以我觉得爸妈给小孩的观念也是非常重要。如果你让小朋友觉得说考试很重要，才艺不重要，那你要怎么样让他可以很认真的去学习才艺？我觉得这是很矛盾的地方。所以在我们家学才艺，其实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固定，可是却没有什么压力的东西。你怎么知道不是？不会啊，因为他们上课前都超开心的，然后还会抢着说谁要先上谁要后上，就大家都想要先上课，因为老师真的太好笑了。老师搞笑性，老师每次都是高八度，我都想说天哪，到底在上课还在干嘛？就小孩很爱他啦，所以他就是很适合姐弟俩的老师。好啦，这是我觉得音乐的部分。再来就是像体育的部分，那游泳其实是今年我才让他们暑假去接触的。一二年级其实就是学校都会有游泳课，可是我个人是觉得游泳这种东西会就好。可是呢，我觉得小朋友他自己会有比较跟荣誉心，所以今年是因为布丁自己主动跟我说可不可以让他去学游泳，暑假的时候我才帮他找了教练。所以我觉得所有小朋友要学的东西，我都是抱持着你想学我才让你学，而不是妈妈一厢情愿的想要塞给他们。那小布他很想学那个宝可梦机台操作员。没有，我跟你说，小布最近跟我说他想学小提琴，他已经跟我讲了大概五次，不知道他哪来的灵感。小提琴这件事情呢，我一直跟他说你要慎重的考虑，因为根据我自己学的那个经验来说，小提琴其实非常的难。他要撑过前面很长一段，就是你拉出来跟杀鸡一样，然后你要夹琴会很痛的那个阶段。我刚刚说你考虑三个月，如果你真的还是想学的话，你下学期我就让他选小提琴的社团，让他在学校学。可是我告诉他，你只要一旦学，你就不可以随便跟我说你不学，因为这是你自己求我要学的。我还威胁他，我说你学了小提琴以后，你以后所有的社团、所有的课后都要拉小提琴，就不能再变魔术了。究竟小布一下能不能成功的学小提琴？就是我觉得学才艺的东西，我会把这个决定权再丢回给小朋友。他说要，我才会真的让他，因为花钱的是爸妈，花时间的也是爸妈。你给我学个一年，跟我说不学，我真的是拔楼梯，好不好？所以我有先把丑话讲在前面。好啦，这就是我这两三年来，我觉得对于小朋友学才艺的一些看法跟一些做法。爸妈自己用什么样的心态去学，小朋友就会用什么样的心态去学这个东西。好啦，今天分享到这边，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去订阅我的 YouTube， 然后有什么问题也欢迎留言给我，我会认真的回复哟。就这样咯。那小铃铛哦，要再记得按那个，我刚才想说小铃什么，小铃发廊，我刚去小铃发廊洗完发，记得开启那个小铃铛，你赶快让我不为万人。就这样咯，大家再见，育儿系列下次见，拜拜。